届金马奖众星云集，热闹非凡，其中最佳女主角的奖项个个来势汹汹，有备而来。而其中我们不能不提到最受瞩目的范爷范冰冰，这次以电影《我不是潘金莲》角逐女主角奖项，又是扮丑又是讲方言，堪称是从影以来最突破演技的一次。而这也是范冰冰与冯小刚导演的第二次合作，两人在2004年合作范冰冰的第一部电影《手机》，让她一举得到百花奖的最佳女演员。这次再度合作，范爷又在西班牙的电影节拿下影贝科奖，再次证明了冯导的眼光没有出错，力排众议，让范爷的演技又往前跨了一个大步。一说冰冰演这个，因为她太漂亮了，所有的人都认为，哎，她能演这么一个人物，哎，昨天呢，观众还是接受了这个冰冰演的这个人物，所以这个就等于是给了我一个惊喜，给了观众一个惊喜，也给了冰冰一个惊喜。这的确是给了我们一个惊喜。以往大家总是聚焦在范冰冰红毯上的表现，总是黑范爷没有拿得出手的作品，只会参加电影节走红毯博版面。事实上，范冰冰多年前就曾以《心中有鬼》这部电影拿到金马奖最佳女配角的奖项，后来陆续接演了由李玉导演所执导的电影，如《二次曝光》《观音山》等等小众的文艺片。许多影迷开始注意到，在这几部电影中，范冰冰不再只是个外界评价的花瓶，演技一次比一次还要好。而与陈柏霖合演的《观音山》也拿下东京影展的女主角。一路走来，其实范冰冰一直在自我突破，从未停止。而这次的电影《我不是潘金莲》，范冰冰饰演村妇李雪莲，褪去华丽的外表，更是把这样的突破推向了大众的眼前。从交往至今不断放闪的男友李晨也这样说：“他就是造型上面，反正想找到更多的那种，感受吧。然后也经常不洗头什么的，就是想。”贴近着，在这些过程里面，其实是一个女人的一个成长的过程，也是一个女人的一个成长的一个经历。有几场戏是我觉得特别重点的，她这么多年去告状，其实除了她心里的不平或者是不公之外，她其实是对这个人是有感情的，她是放不下这段情感。我觉得这个可能是我比较想表达的东西。这能做吗？哎，你挺漂亮的姑娘，你看书你老舔不太好吧？人家说高手过招特别精彩，这次电影中范冰冰和郭涛、大鹏、赵立新等几位男演员的对手戏更是亮点。跟冰冰也是很认识很多年了，就因为很遗憾一直没合作了。那在拍摄那段时间里头，大家就感觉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家庭聚会一样。而从被说是花瓶到现在说自己是得奖的花瓶，范爷这一路走来就是一出充满正能量的剧。早已获奖无数的他，这次角逐金马的女主角，有没有得奖想必已经不是最重要的事了。我们的这些文艺工作者争取呢创作更好的作品给大家解闷。金马53系列专题台北报道。